最近部分网友晒出了自己的新冠康复日记，其中少部分提到自己痊愈后仍然会感觉咳嗽、嗓子疼、情绪波动，这是不是早期大家说的新冠后遗症？新冠后遗症真的存在吗？如果有，哪些人需要注意？新冠后遗症真的存在吗？一目前没有明确证据表明新冠有后遗症。内容来源：中山大学附属第3医院感染科教授，广州市黄埔方舱医院总领队崇雨田教授。早前有研究表明，感染原始毒株德尔塔变异毒株，不包括现在流行的奥密克戎毒株后，少部分人可能出现近3个月的咳嗽、疲劳、疼痛等症状，但是随着时间推移都慢慢好转移。但现在流行的奥密克戎毒株的毒力比以前更弱，感染后以轻症和无症状为主，加上疫苗的保护作用，目前阳性感染者出现后遗症的风险大大降低了。涉图网2所谓后遗症，并不一定是新冠病毒导致的，学界很难给出是否有新冠后遗症的原因，还在于这些症状没有特异性，不一定是新冠病毒捣的鬼，也有可能是少部分重症、危重患者出现肺部损伤。内容来源：内科学博士生导师、公共卫生管理博士生导师卢洪洲。少部分重症、危重患者可能与其他危重感染性疾病有重叠，激活了体内其他病毒。少部分重症、危重患者出现了 ICU 后遗症虽然出院了，但是仍然需要很长时间康复。心理原因：过度焦虑、紧张，也可能导致疲劳、头痛等现象。内容来源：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综合以上。新冠后遗症的说法并不成立，专家们也把这种预后的长期症状直接命名为新冠长期症状。注：下文用新冠长期症状代替新冠后遗症一说法，新冠长期症状更容易出现在重症、危重症人群中，但如今奥密克戎感染后90%只会出现轻症和无症状，所以不用过度担心。内容来源：呼吸危重症专家，北京市呼吸疾病研究所所长童昭辉。哪些人需要注意新冠长期症状？1重症、危重症高危人群；2没有打疫苗或不能打疫苗的人；5以上人群因为容易发展成重症、危重症，可能在治疗过程中增加新冠长期症状的风险。建议上述人群控制好基础疾病，尽快接种疫苗。如果咨询医生后仍然不能接种，那就做好自身防护。疫情虽然仍在持续，但奥密克戎毒株的毒力很大程度上降低了，大家不用过度焦虑，多喝水，做好疫情防护。没打疫苗的赶紧打疫苗，病毒也可以被合理应对。特别提醒，本期内容经专业医生审核，以上科普内容仅限经验交流，考虑到个体差异，如您身体出现不适，可在线上向专业医生问诊；如您出现急重症，请立即前往线下医院就诊。未经授权禁止转载参考文献：UpToDate 比 COVID 比19，急性疾病后持续性症状长期 COVID 成人患者的评估与处理。https://www.uptodate.cn Contents ZHB Hans COVID 比19比 Evaluation 比 and 比 Management 比 of 比 Adults 比 with 比 Persistent 比 Symptoms 比 Following 比 Acute 比 Illness 比 Long 比 COVID Search 等于 Long 比 COVID 比19 and Source 等于 Search Result and Select Title 等于1至150 and Usage Type 等于 Default and Display Rank 等于12留有余。奥密克戎变异株对人的伤害有多大？J 科学大观园2022-9 46比49，三钱同心专家，奥密克戎症状较轻，后遗症风险大幅降低。N 第一财经日报2022比12比02 A044 新型冠状病毒肺炎诊疗方案试行第9版。J 心肺血管病杂志2022